对对对对，那可以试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啦，可以试试看，尽量尽量，就是我们会很鼓励大家，就是说，因为那个是我们是一个封闭的场合，所以吹好吹坏也只有我们自己同学知道。但是这种训练很重要，因为当你站起来站在前面吹的时候啊，那个肾上腺素上来，智商就降低一半，对吗？所以那个这种紧张的压力对于这种练习其实非常的非常的好，所以就是有这种机会，像这个像我们现在是内部自己的这种惊吓测试，这样上次是铁柱公庙是那种400人惊吓测试哦，那就很刺激。上次都不错哦，大家都挺过去的，很好这样。对，真的有这种训练的机会真的蛮好的，大家可以。就尽情的上去吹，你想吹什么曲子都可以上去吹。然后就是，所以我们指定曲这首，然后自选曲就大家自己选一下这个学期里面的，或者是你有不是这个学期里面的，还有机会哦，还有2个礼拜哦，不是这个学期的曲子里面的，然后你有想要吹的，可以在成果发表会上面吹的，赶快告诉我，我们还有大概7周的时间，可以赶快帮你把曲子生出来。可是我到时候会跟大家先要你的自选曲的曲子，然后可以。我们要印海报节目，但是。然后我们就是稍微外开场就是了，就这样一排这样开始开场。好啊。去完才能吃饭。对，这个蛮有趣的。期待哦。我们全场把它拍起来。